都说一个好汉三个帮，大家都觉得全红婵能在国际赛场上这么出彩，全靠家里人的支持。这个家既温馨又强大。而全红婵出名了也没飘，还经常在社交媒体上跟粉丝们唠唠家常，讲讲训练的那些事儿，这让大家更觉得她亲切，就像邻家的小妹妹一样。不过在这次出发前，却发生了一个小插曲，还上了热搜。这当中啊，有个画面可把大伙都给暖到了。广东跳水中心主任林海婵在送别全红婵的时候，突然塞了个红包到全红婵手里，就这么一个举动，嘿，瞬间在网上炸开了锅。数十万网友又是点赞，又是评论、转发和收藏的，那点击量更是轻轻松松破了1000万。这简简单单的一个红包，让人感受到了满满的温情和关怀呗。说到这红包啊，那可有的说了。这不，网上好多人都开始分享自己在广东和红包有关的那些暖心事儿。有个北京的网友就讲了，前几年去广东工作，有一回跟一个广东同学去师兄家，当时师兄的父母正好在他家住着，这同学准备的可周到了，拿了2个红包，每个里面装了20块钱。他俩把红包给了师兄的父母，等他们离开的时候，叔叔阿姨也给他们每人回了一个5块钱的红包。这网友把这红包一直收在抽屉里，觉得特别珍贵。还有个四川的网友也忍不住分享，去年去广东出差，顺道去探望大学同学，同学一家那叫一个热情。临走的时候，同学的妈妈给了他2只红包，还说什么成双成对，一只给自个儿，另一只呢，说是给未来妻子的，祝福他早日结婚。这网友当时啊，那眼泪差点就没忍住。您瞧，这广东的红包文化是不是挺有意思？这时候就有广东的网友出来解释了，说在广东，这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了，里边的钱其实很少，给长辈的可以多些，但关键是要有这个心意，大家也不会太计较多少。说白了，就是图个好兆头，表达一份祝福。所以啊，在广东发红包收红包都没啥压力。广东这片地儿啊，文化那叫一个多元，可又有很多统一的地方，像这历史文化，还有婚嫁文化、宗祠文化、节日文化等等。要是各地市之间、各民系之间思想不统一，能有今天这么好的局面吗？过年的时候，广东人不在乎红包里有多少钱，讲究的是个心意。摆酒席的时候，主人家也不在意宾客给的人情多少，只要人来了，就觉得特别有面子。嫁女儿的时候，女方家长也不会盯着男方给的礼金数目，因为人家知道，嫁女儿可不是卖女儿。可您再看看其他地方，那红包可就像个炸弹，沉甸甸的。有些年轻人啊，就因为这红包，过年都不敢回家，喝顿喜酒能换来1个月吃泡面。有的人结婚，全家都得举债。就说广东隔壁的江西吧，平均彩礼竟然高达38.8万，一场婚礼下来，那花费可海了去了。再瞧瞧咱们广东的男人，那可真是幸福啊！没结婚的时候，不用为压岁钱发愁，还能开开心心的斗利是；等到结婚的时候，也不用为彩礼的事太过烦恼。办婚礼的时候，顶多就是操心怎么把亲朋戚友招待好，怕有啥不周到的地方。说到底，广东的历史文化传承的是真好，一直都没丢掉它原本的意义。不是为了面子，不是为了攀比，就是单纯的祝福，满满的真情实意。这样的文化，难道不值得咱们点赞，不值得其他地方学学吗？摘取金牌后，全红婵得到了空前的关注，连带着她的老家住宅都成为了热门网红打卡圣地，每天都有络绎不绝的人前来参观、留影，甚至是直播。虽然全妹妹的家人也非常热情地招呼了远道而来的网友，但实际上这些游客的行为却已经影响到全红婵家人的正常生活。有网友爆料称，全红婵的妈妈甚至哭着说，嫁过来，现在才知道家里有这么多亲戚，全冒出来了，
颇有一种世态炎凉的感觉。全红婵曾说自己家境贫苦，想要努力赚钱给妈妈治病。哥哥为了赚钱，初中就辍学务工，那时候没见谁出来帮扶一把，这下子亲戚全冒出来。据说家门口还一下子出现很多箱全红婵爱吃的辣条，还真像黄渤曾说的那样，红了之后身边都是好人，未免有点太过现实。而且据网友描述，还有人趴在人家墙头进行直播，这场面光是想想就觉得要命，已经严重打扰到别人的生活了。网友强烈建议全红婵家人报警，而且直播的人还埋怨全红婵家人不让进了。当别人建议不要去打扰人家时，竟然还说来沾沾光嘛，听着就很不尊重人，非常令人气愤。而从大早上起，就有人去围堵在人家门口，各种车辆乱哄哄的，还有人堵在大门上，差不多要爬进去，甚至还有人素质低下，随地吐痰。脸皮更厚的还在人家门口直播带货，还说要爬人家树上偷个菠萝蜜，行径近乎于小偷和流氓。全红婵的奶奶还摔倒了，网友们呼吁这么大年纪的老人不要骚扰人家了，让他回归平静的生活。有网友想到了之前的大衣哥，大衣哥走红之后为村里捐钱修路，造福了乡邻，但有些村民贪得无厌，还对大衣哥口出恶言。网友很怕类似情况在全红婵一家身上上演，喊话全红婵赶紧搬家。当然也有一些令人开心的事情，据说为了迎接全红婵妹妹回家，当地给全红婵家门口的路清洗得干干净净，还给院子铺了水泥地，打扫了卫生。全红婵的爷爷住院获得多方慰问和精心治疗，全红婵的家人也三观超正。有一家企业给全红婵一家送了20万慰问金，但被全红婵爸爸婉拒了，在对方多次盛情要求下，也只留下了鲜花。他说不能消费女儿的荣誉，要靠自己的双手努力。据说妈妈也把辣条送去了村委，这样的处理方式赢得了网友的好评。全红婵小年纪就成为奥运冠军，大家对于她的喜爱可以理解，但需要注意方式方法，更不能为了蹭热度就去打扰人家的生活。毕竟全红婵只有14岁，她的未来还很长，面对突如其来的爆红，更需要正确的引导和适应，捧杀最为要不得。希望妹妹能够坚守初心，再创辉煌。全红婵这颗跳水界冉冉升起的新星，正用其独树一帜的气质和魅力，让大家对她瞩目不已。她充满活力又风趣幽默，简直就是为体育圈带来了一股崭新的气息呢。近期以来，为了能与中国跳水界的传奇人物郭晶晶进行互动交流，全红婵已经调动全部的积极性去展现自己的才华和魅力。这一举动瞬间在广大网民中间引起了巨大反响和热议。站在泳池边儿上的全红婵，她那笑脸就如同春天的太阳，虽然暖烘烘的，但还是那么的吸引人眼球呢。她那小小的身体中不仅仅洋溢着活力，而且还闪烁着强烈的信心。每个眼神和笑脸中都透露出大家对郭晶晶这个前辈深深的敬佩和无尽的喜欢。此刻看来，她仿佛瞬间变成了一个童心未泯的小女孩，时不时地抛出一些滑稽可笑的脸部表情，引得现场的工作人员和观众们捧腹大笑。看到这一幕，郭晶晶都情不自禁被全红婵的表现给深深吸引住了，她发自内心地露出来开心的笑容。全红婵一下子想出了点子，她模仿起小猴子那活泼可爱的模样，刹那间引得大家哈哈大笑起来。她展现出的那份超级自然放松和引入发笑的幽默感，真的给我们这些观众带来了难以置信的运动员风采。这次搞笑的场景一下子就让所有观看这场比赛的观众哈哈大笑起来，而且还使得全红婵这个小姑娘在网上走红。她活泼可爱的形象深深地印在了广大网友的心里。全红婵这样的整活方式让她在场外也照样闪耀夺目，炙手可热。讲真，这位选手的表现实在是太出色了，不只是赛场上的勇猛拼搏，实际生活中的她也是个乐天派呢。
把欢乐传递给身边每个人。他就是这么有魅力，总能用诙谐有趣的话语激发人们无穷无尽的正能量，就像给每个人的内心都送上了一份甜蜜的礼物，让他们都会心地笑着，快乐洋溢在每个角落。这样，他不仅赢得了同辈和长辈们的尊重，更是成为了年轻一代心中的楷模。他超强的才华不仅仅在于跳水，更是在观众和运动员之间搭建起了一个亲密无比且真实无假的互动舞台。全红婵在赛事中的表演简直了，他展示了超强的实力和决心，每个动作都让人热血沸腾。他的动作好像跳舞似的美，那么轻飘飘的，简直是优雅至极啊！尤其是那一刹那间的快速入水，竟然连一点水花都没溅起来，这可真是展现了他高超的技术水平呢。这位女士之所以有如今如此出色的成就，那完全离不开她在过去多年里刻苦修炼以及持之以恒的态度呀。就是靠着她每天日积月累的辛勤劳动和无怨无悔的投入，才有今天这么耀眼瞩目的光芒四射的她出现呢。众多网友纷纷不约而同地在各大社交平台上高调表示对全红婵的深厚热爱，并称赞道：“婵宝啊，你真是无敌可爱呢。”这条留言引发了大量人的关注和喜爱，使得她成功吸引了大批粉丝，成为互联网界名副其实的网红。现在的年轻人都把她当作榜样，纷纷给她的幽默感和拼搏精神点赞。这种现象被称为全红婵效应。这场热潮使得全红婵不仅仅是体育界的大咖，更是无数年轻人追求梦想的精神领袖。全红婵和郭晶晶在一起的互动，真的就像是两代跳水明星之间的心灵对话。这就展现出了年轻人有机会在传承的基础上更上一层楼，超越从前的大师们。全红婵这个姑娘啊，她的幽默和风趣可不只是在眼神纯净的如同山泉的地方游走，更是深深地烙印在了每一个观众的心里呢。跳水不仅仅是一项体育赛事，它还是一种充满日常生活气息的态度，生动地呈现了运动的激情和生活的乐趣共存的美妙世界。这种积极向上的生活态度以及对体育运动的热忱，让我们深深地感受到了人性的温暖与未来的希望。在风雨交加的时候，你有没毅然决定勇敢地去追寻自己的梦想呢？让我们一同奋力向前，开创美好的未来吧。全红婵在水里的神情简直让人惊艳得很呢。不论何时下水，她总是像天鹅一样，姿态优美的让人惊艳，动作轻柔的似羽毛。她那份满满的自信，无疑展现出她对于跳水运动的无比热爱和那种深深的执着态度。不论面临什么挑战，这位女性总是毫不畏惧地去迎接并克服它们。她站在跳板上，就像个勇猛坚强的战士。想要在学业上有所突破的话，那她可是花费了大量的时间和精力去做方方面面的提升。她太喜欢这个活动了，从不怕有什么困难摆在面前。全红婵对待训练的认真度真的让人为之赞叹了。无论面临多大的压力，她总是能够以一种轻松愉快的态度去应对。他靠自身的硬本领证明了自个儿的价值所在，从而迎来了人们真心实意对他的敬重和赞誉有加的尊敬。在赛场上，他可是最闪亮的那颗星呢，但生活中他又是那么幽默有趣的人。你知道吗？全红婵之所以那么出色，很多原因就在于他那火热的生活、热情和无比的勇敢精神呢。不管是在哪种环境下，他都在不遗余力地去挑战自我，让自己变得越来越优秀。恰恰是全红婵的那么多刻苦训练和坚韧不拔的精神，成就了她今天的辉煌。为了能登上人生的顶峰，她每天都要进行那种超负荷的激烈训练哦。那些被汗渍浸透的训练服，见证了她每一天都在努力拼搏的痕迹。无论炎夏或是寒冬，您总能瞧见她的身影，不动如山，在一个个挑战中自我提升，大大突破自己的潜力极限呢。全红婵是个非常有心理素质的运动员，无论何时何地，她参加比赛都能保持绝对的平静和沉着。她那种坚持不懈、坚定不移的精神，
使她成功地登上了更高层次的竞技赛场。在此过程中，她所展现出的幽默感和乐观精神，无不深深地打动了周围的每一个人。在这个竞争激烈的赛场所，她敢于投入全部心血去追求完美境界，拼尽全力去展示自己的最佳水平和状态。每次跳水动作，她都追求精准到位，那个优美的落水瞬间总是能让观众们惊艳不已。当我们看到全红婵的时候，其实我们可以发现，体育精神并不仅仅只是比赛，这把吉他里满满的都是人生哲理和对生活的热情哦。其实呢，正是由于她的坚韧不拔精神以及对于体育运动的无比热忱，正是因为有了她的悉心照顾和指导，那个女孩才能在舞台上大放异彩，成为我们国家的骄傲啊。说到全红婵，相信大家都非常熟悉。全红婵是中国跳水队的骄傲，相信大家都知道14岁的全红婵在东京奥运会舞跳3次满分，真的是惊艳了世界。中国跳水女皇郭晶晶都大赞全红婵，吴敏霞都追星全红婵。一点不夸张地说，全红婵的跳水天赋真的是百年不遇。再加上全红婵单纯善良的性格，以及感人的成长经历，东京奥运会之后，全红婵火了，很多网友成为了全红婵的粉丝。全红婵的一举一动也被放大，经常关注全红婵的网友都知道，东京奥运会之后，全红婵更换了主教练，恩师何威仪离开了全红婵，继续去基层培养好苗子，给中国跳水队输送人才。全红婵进入到了中国跳水队，中国跳水队领队周继红给全红婵安排了奥运会5金王陈若琳执教。陈若琳运动员时期拿到的荣誉很骄人，执教全红婵可以说也是强强联合。只是全红婵的成绩出现了波动，大家都看到了，自从陕西全运会之后，全红婵对陈芋汐是输多胜少。因此有网友吐槽，好的运动员并不一定是好的教练。其实全红婵成绩出现波动和教练关系并不太大，主要原因还是来自身体的影响。大家都知道的，从事跳水的女性运动员都要经历身体发育关，对女性来说的2次发育，对跳水女性运动员来说却是尴尬的幸福。有些运动员因为身体发育太好，无奈转行。全红婵虽然非常努力，但是肉眼可见全红婵和14岁时发生了很大的变化。全红婵个子猛长，同时褪去了青涩，现如今已经成为了一个大姑娘。虽然平时都留着短发，但是全红婵已经不是一个小女孩了。伴随着年龄的增大，全红婵的心理也发生了变化，再加上大家过多的关注，全红婵很难再回到14岁那时候的心态了，因此成绩出现波动可以理解。反观全红婵在2023年度虽然输给过陈芋汐，但是也拿到了很多冠军，比如杭州亚运会勇夺女子10米台个人以及双人的金牌，跳水世界杯蒙特利尔夺得双金。全红婵在2023年度夺得的金牌可能没有陈芋汐多，但是全红婵的人气真的是远超陈芋汐。最近为了响应体育总局的号召，国家队进行了体能大比武，其中包括跳水、乒乓球、游泳队的运动员都参与进来了。反观中国跳水队这边，全红婵的关注度最高。全红婵参加了30秒功率自行车挑战，以及大腿中步拉和纵跳等项目。全红婵真的非常努力，埋头蹬自行车很认真。在力量训练的时候，全红婵腿部肌肉犹如刀刻。很多网友大赞全红婵一看平时就没少练。确实为了克服身体发育对比赛的影响，全红婵可以说付出了很多不为人知的汗水和泪水。明年是奥运年，对全红婵来说充满了挑战和机遇。大家都知道的，全红婵会和师姐陈芋汐一起出战巴黎奥运会，两个人分别参加女子个人以及双人10米台，其中双人夺金的概率非常大，个人金牌不出意外是两人之间诞生。也就是说，全红婵最大的竞争对手就是陈芋汐。陈芋汐比全红婵大，
陈芋汐的身体发育趋于稳定，同时大赛经验也更丰富。从2023年度的成绩表现来看，陈芋汐似乎有优势，但是对全红婵来说，一切皆有可能。毕竟全红婵有天赋，全红婵有夺得双金的可能。偶然间看到了全红婵的简历，瞬间被震撼到了，这妮子太实在天真了，爱吃写着辣条，爱好写手机游戏，愿望不是成为什么冠军，而是开一家属于自己的小卖部。但看看她的获奖经历后，更是被这一系列的成就雷到了。网友们也纷纷在评论区留言，她的荣誉和成就已经盖过了很多所谓的高学历。开小卖部可以边打游戏边吃辣条，湛江体校成就了她。她2018年去广东省跳水队，而她在从2018年开始已经取得多项冠军和亚军。希望不要埋没基层体校老师的光荣和成就。这孩子真的是家里养活几年上学了，体育优秀就直接选入国家队，直接夺冠，报恩的孩子，以后退役了得好好学习文化课，怕好运在小的时候用完了，以后的路很长的。回顾全红婵的夺冠之路，一个年仅14岁的女孩，已经在国际跳水舞台上创下了惊人的纪录。她小小的身躯蕴含着巨大的能量，一次次在跳板上跃起，一次次在空中翻转，一次次落入水中，溅起一朵朵水花。她的动作优美流畅，如同一只翩翩起舞的蝴蝶，让人们为之惊叹不已。全红婵出生在一个普通的家庭，她的父母都是普通的农民，没有任何体育背景。然而，她从小就展现出了与众不同的天赋和才华。在她6岁的时候，一次偶然的机会，她接触到了跳水这项运动，从此她的人生便与跳水结下了不解之缘。全红婵的性格坚毅执着，她对跳水充满了热爱和激情。在训练中，她不怕辛苦，不怕困难，一遍遍地练习着每一个动作。她的教练对她要求严格，每一个动作都要做到完美无瑕。全红婵没有任何怨言，她默默地承受着一切，用汗水和努力证明着自己的实力。在一次次的比赛中，全红婵逐渐崭露头角。她凭借着出色的技术和高超的表现，一次次地获得了冠军和荣誉。然而，她并没有因此而骄傲自满，反而更加谦虚，更加努力。她知道自己还有很多需要提高的地方，需要不断的学习和进步。东京奥运会，全红婵在女子10米跳台比赛中，她以惊人的表现征服了全球观众。面对强大的对手和紧张的气氛，全红婵毫不畏惧，一次又一次地完成了高难度的动作。当她落入水中时，全场观众爆发出了热烈的掌声和欢呼声。最终，全红婵凭借着出色的表现，获得了这次比赛的冠军。如今的全红婵已经成为了中国跳水队的一员，她将继续代表国家参加各种国际比赛，为祖国的荣誉而奋斗。她的故事也将继续激励着更多的人勇往直前，追逐自己的梦想。让我们为全红婵点赞，为中国加油。在全红婵的故事中，我们看到了一个普通家庭出身的女孩如何在艰苦的训练中一步步成长为世界冠军的历程。她的故事让我们明白了一个道理：只要有梦想、有勇气、有才华，并付出努力和汗水，就一定能够成功。同时，全红婵的谦虚、坚韧不拔和为国争光的精神也值得我们学习。全红婵炫耀价值27万的劳力士手表。全红婵炫耀名表，引起了不少争议。有网友表示，全红婵年纪轻轻，不应该戴那么贵的手表。全红婵年仅17岁，还是一名中学生。实际上，这块手表并不是全红婵的，而是他师兄杨浩的。全红婵只是借来戴在自己手上炫耀一下，看款式就知道，这块手表是男士的。全红婵如果是自己戴，怎么会买一块男士手表呢？实际上，哪怕这块手表是全红婵自己的，那又怎么样呢？全红婵通过自己的努力，也是有钱了。在拿到2块奥运金牌后，全红婵光是奖金就过100万了，更不要说各种活动出场费、代言等等。
以全红婵现在的身家，劳力士手表又不是买不起。全红婵的钱是靠自己努力赚来的，不偷不抢，那她喜欢买什么东西，又有什么所谓呢？爱美之心人皆有之。全红婵其实也是一个爱美的女孩。在巴黎回来后，全红婵做了美甲，这是她人生第一次做美甲。全红婵在广州逛街时，背的包包也是价值过万，包包上挂着的2个 LV 小乌龟，一个就几千块。有些网友看见全红婵穿搭都是奢侈品，就认为全红婵不应该。在那些网友看来，全红婵是来自农村的孩子，就应该一辈子过清贫的生活。全红婵确实是来自农村的孩子，小时候家里环境不是很好，父亲是务农的，母亲身体又不好。全红婵上有哥哥姐姐，下还有弟弟妹妹。全红婵父母为了减轻家里的负担，就送了全红婵去学跳水。全红婵也是有跳水这方面的天赋，在东京奥运会一鸣惊人。虽然说全红婵有如今的成绩，是因为有跳水方面的天赋，但除了天赋外，她的付出也是很大的。全红婵一大早就起床训练了，训练到天黑。在练 207C 的时候，全红婵多次平拍掉进水里，全身痛得像被千万个蚂蚁咬一样。全红婵巴黎夺冠时可以看到，她的腿上、背上都是治疗伤病的绷带。台前1分钟，台下10年功。全红婵能有如今的成就，不知道付出了多少汗水与辛酸。全红婵靠自己的努力赚到钱了，为什么就不能过好一些？为什么就一定要像以前一样清贫？努力的意义，不就是为了让自己过上更好的日子吗？如果全红婵有钱了，还像以前一样清贫，那全红婵努力是为了什么？也许有网友会说是为了国家荣誉。站在大的方面，确实是为了国家荣誉，但站在全红婵个人角度，也是为了自己能生活得更好。全红婵除了是国家运动员，她也是一个普通人了。全红婵巴黎回来后，就东奔西跑参加活动，一直没有回家。港澳行结束后，全红婵也是回到了国内。很快就到中秋节了，全红婵也是准备回家看望父母。有网友偶遇全红婵在商场购物，大包小包买了很多东西。全红婵还买了茅台酒，应该是给她父母的礼品。全红婵的爸爸也是喜欢小酌一下的。以前全红婵爸爸只能喝一些便宜的酒，茅台酒应该是没喝过的。全红婵有钱了，也是让爸爸尝一尝茅台酒的滋味。通过自己的努力，不仅让自己生活得更好，也让身边人生活得更好，这就是全红婵努力的意义。放眼整个跳水界，估计也只有在全红婵上演完水上消失术的时候，才能让解说员如此激动。随着解说员那句满分，全部是满分的时候，年仅14岁的全红婵一战封神，赢得了